我问你们一个问题啊，你会无缘无故的出汗吗？给我们投稿的杨伟啊，他从前一段时间开始啊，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啊，总会冒汗，而且啊，汗还流的特别的多，经常深夜啊被自己的盗汗所惊醒。惊醒之后，他又看了一下，哎，自己的房间里有空调啊，那自己为什么老是出那么多汗呢？难道是因为最近的气温偏高了吗？没过几天啊，他去买了一个电风扇，他想试一下晚上开着空调再吹着风扇，这样子应该不会出汗了吧？可是试了一个晚上，一点作用都没有，依旧睡到半夜出一身的汗。他开始意识到啊，如果是一天，那有可能是他感冒了，可每天都是这样子啊，杨伟认为啊自己应该是生病了，于是他去医院检查身体啊，买了很多的药啊，也出了好多的钱啊，都没有治好，依旧是每天晚上睡到深夜冒汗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去寻求中医了。托人介绍，他找到当地很有名的一位老中医。这个老中医啊，号称是名医几十代传人，祖祖辈辈都是做中医的。杨伟呢，也去某家门诊试了一下，开了一些中药，可回去服用了1个月，依旧没有作用。到了晚上还是满背的汗。于是杨伟又去找到这个老中医说：“哎呀，你到底灵不灵啊？你是不是在骗我呀？我要砸了你的招牌！”这老中医说：“哎，这位小伙子，你莫急哦，我用的医术可是祖传的医术哦，用了大概1000多年哦，我就不信没有我治不好的慢性病。”杨伟就直接问了老中医：“能不能告诉我每天晚上深夜冒汗到底是啥原因啊？”老中医分析了一下说啊，既然你不是感冒，也不是什么皮肤病，那我认为啊，你最大的可能性就是有阳虚。杨伟说：“阳虚？我这么年轻的人还没交女朋友就阳虚啊？怎么会阳虚呢？”老中医说：“那你也别慌啊，阳虚有很多种的因素啊。这现在的年轻呢，有很大的一种可能啊，是来源于你自己身上有一些不良的习惯和一些祖传的手艺，这些东西呢，你该戒掉还是戒掉。”可杨伟说：“我没有去做这些啊。”老中医就跟他说：“哎呀，年轻人都好面子，不敢承认，做了就做了嘛，没关系，从现在开始你就戒掉它，你的病情也许有所好转。”杨伟考虑了一下未来的幸福，哎呀，只能听了。从现在起啊，他彻底戒掉了祖传的手艺，每天感觉自己身上充满了阳刚之气，可是一到晚上睡觉还是汗流不止。过了1个月之后，他又去找老中医，老中医又看了一下说：“既然自身没有问题，那我觉得很大的问题可能是你房间有问题，来把你房间的拍个照，拍个视频给我看一下。”于是杨伟照做了，老中医看了一下，哎呀，你这个房间确实有点不好，卫生间的马桶呢都对着床，虽然你的房间有窗户，但是你的床呢终年不见阳光，这样也不好啊。而且我看你的照片可以分析啊，你是不是长期没有开窗帘，房间里阴气非常的重啊。杨伟被老中医一番教诲啊，赶紧醒悟过来，好，我立刻去搬家。杨伟想，既然自己有阳虚，那我现在换的新家呢必须是一个吉阳之地，什么地方才是吉阳之地呢？当然是天台了。于是杨伟找了一个天台的房子，那个地方是所有的房子晒太阳最多的地方，这个时候肯定不会有什么阴足之气吧了。可惜搬进去啊，接连住了3个月，杨伟晚上冒汗的病啊，不但没有好，反而更加严重了，有时候甚至闹得他晚上都睡不着觉。这可把这个老中医给难住了，没有办法，为了证明自己的医术啊，老中医拄着拐杖亲自上门来查看。看完杨伟的房间也没有问题，看了一下杨伟的被子也不厚啊，也是普普通通的空调被啊，那问题出在哪里呢？老中医跟杨伟说，这个东西真的不好说啊，我回头好好想一想告诉你吧。没过多久啊，这位老中医郁郁寡欢的去世了。杨伟呢也找不到懂他病情的人呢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本以为这个疾病要伴随自己一生的时候啊，可有一天杨伟的母亲一过来，瞬间把他的问题给解开了。打扰一下各位，8月17号就是西瓜 Play 的正式赛了，那时候在西瓜视频上面就可以领票投票了，一定要记得来啊！一年就这一次机会，我需要你们的帮助，一定要记得来哦。杨伟的母亲啊，帮杨伟打扫了一下房间，然后帮他去晒了一下被子。晒被子的时候呢，肯定要取下被套，一拆被套，哦，原来杨伟这个马大给被子套被套的时候啊，连被子外面的塑料保护套都没有拆，每天盖着这个被子啊，就像2层保鲜膜再加一个棉被，这能不出汗吗？把里面的保护套一撕，杨伟睡了一个晚上，哎，确实不出汗了，只可惜了那位老中医到死也没有搞明白真相啊。好了，本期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们身边有什么奇怪故事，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看完视频帮我点个赞吧，好人一直平安，谢谢你了。